1782年，喇嘛一世朱拉洛登在曼谷建立了曼谷王朝。王朝建立之初，便开始在湄南河边上选址建造皇宫。为了将新皇宫地区的居民迁移走，一世皇特批在三聘地区建立新的移民点。当时，以往三聘地区定居的居民中，华人占大多数，从而形成了唐人街最早的雏形。从最初华人聚集居住，到形成今天的规模，历史走过了220多年。如果按照人生历程来计算，应该是经历了十代人。太极华人吴伟石先生是唐人街里的老住户，而他自己知道的也仅仅是四代人。今天他带领我们参观了一条很窄的老街道，这条街道叫一师来帕奴巷，他给我们的感觉很有香港的特点。街上店铺经营的商品大多是广式干货和调料品。这是最初潮州人拜神用的东西。吴伟石先生介绍说，这是中国城中最老的街，以经营广东潮汕地区的商品为主，经营者大多是在泰国居住了几代的潮州人后裔。吴先生本人也是潮州人，经营一家卖调料的商铺，是前店后厂式的家族企业，像胡椒粉这样的调味品在店里就可以加工。店里的伙计和会计都是吴先生家中的亲属或者同乡。虽然这些场景只是我们第一次感受太极华人的生活，但是你还是会产生一个问题：为什么潮汕人在下南洋的过程中会这样钟情泰国呢？1896年，也就是中国清朝光绪年间，一个叫马润的人离开了潮州潮阳县和平乡，登上了前往南洋的红头船。他身上带了一包故乡的香灰土，还带了一尊神像，他的目的地就是泰国。100多年前，红头船就是来往于潮汕地区和泰国之间的非官方运营船。泰国的华侨大部分是来自广东，而且广东呢主要是潮人。这个广东的梅县和福建的福建人呢都跑到新加坡马来西亚，因此呢泰国，这我个人认为可能跟两个原因有关系。一个就是第一个潮州人来了，第二个人、第三个人、第100个人觉得到那边有个依靠，所以他们也就到这边来。第二呢，在潮州澄海县的詹林镇有一个红头船，这是上百年之前，将近200多年了。那个泰国的大成王朝年代，红头船呢就远洋一直航海到泰国。有了红头船这样一条非官方的渠道，使得许许多多的潮汕人得以来到了泰国。那个叫马润的潮阳人，在100年前开始了在异国他乡打拼谋生，后来却出现了一个令他没有想到的事情。他从家乡带来的神叫大风公祖师，这个大风公在泰国受到华人和泰国当地佛教徒的推崇，香火越来越旺。很多很多中泰信佛信道教的人呢都到那边去膜拜，慢慢这个香火旺了。有一批当年的侨领，他看到如果我们把这个庙的成果好好把它用到社会福利上，不是很好吗？1910年，泰国著名侨领郑志勇及二哥峰等12人共同发起，
在曼谷唐人街区拍抛拆路购地修改颇具规模的大丰宫师祖庙，取名为报德堂。1936年改为暹罗华侨报德善堂，并正式在政府注册，成为一个服务大众的慈善机构。今天在报德善堂，我们看到的是这样的情景：在大丰宫坐像旁堆放着大大小小承包的大米，很多人忙来忙去，还在米袋上书写文字。不远处一块牌子上写着盂兰盛会，这个盂兰盛会究竟是个什么样的活动呢？而那些包装上大小不一的大米又是拿来做什么的呢？从北到南，泰国的气候都适合种稻子。稻子被种在高山之巅，种在辽阔的平原，也被播种在大海边。世界上最富饶的稻米之乡都集中在这里。勤劳的人民利用这得天独厚的自然条件，创造了灿烂的稻米文明。随着全球经济多样化的形成，虽然在泰国从事稻米行业的人在大幅减少，但是泰国至今依然是全球最主要的稻米生产国。陈大成先生从事干货和稻米经营已经50多年，非常清楚稻米对于泰国和泰国人都具有相当大的影响力。泰国这个香米呢是算是最高的一种米，因为泰国在世界上包括中国呢有称道呢，就是这个香米，茉莉香米。它为什么叫茉莉香米呢？那因为那个香味呢是靠近茉莉。稻米生产在泰国是一个有着3000多年历史的古老行业。陈先生家族在经营中一直经营农业产品。100年前，稻米在泰国经济中占有很重要的地位。陈先生介绍说，潮汕人最初到泰国谋生时，很多人最初涉及的行业就是稻米业。在泰国，对稻米加工业还有一个特别的称呼——火龙。火龙，那个骨来拿那个皮拿掉，等那个壳拿掉，那个壳拿去发电，那个米拿来吃，就是这样的。所以呢，我们叫做火龙，火龙就是我们泰国人用的了。今天乘船在湄南河夜游，你会被眼前五光十色的城市夜景所吸引。湄南河上观夜景，现在是泰国旅游的重要项目。而在半个世纪以前，同样是乘船在夜里行进在湄南河上，你也会看见一簇簇星光点点的火光。想必在那个年代，那些景色同样是相当壮观的。而那些片片点点的火光，都是遍布在湄南河上的碾米厂。华侨从事的一个最有气派，也对国家的经济起最大作用的就是米业。在湄南河的两岸分布着规模非常大的碾米厂，这些碾米厂呢每年都生产大量的大米，除了供输自己，还出口到国外。早期华人来到泰国，除了一部分人经商外，开始做工的人有很多是从事与稻米有关的产业，叫做火龙工。华人在从事米业的同时，也解决了吃饭的问题。报德善堂在成立之初就以救助贫苦人为出发点，受赈灾施粥这样举措的启发，也基于泰国人普遍对大米的好感，便对潮汕人带来的盂兰盛会活动进行了改变，变为一个以大米为核心的长期救助活动。盂兰盛会之盂兰，是来自民间木莲救母的故事。
盛会是指一大群人举行活动的意思。报德善堂把盂兰盛会原来的祭拜主题进行了改革，让愿意献爱心的人根据自己的能力购买一套大米，它包括米、草帽、草纸，在工作人员帮助下，大米从一边抬到另一边，同时捐赠人会轻轻许下心愿。这些就是我们在泰国唐人街里看到的一件很有社会意义的事情。湄南河在流经曼谷时穿过了一片人口稠密的商业区，像古老的三聘街以及名声很大的报德善堂、中华门、大金寺都修建在这个街区内。唐人街就是泛指市区内的这一片街区，其中它的主路叫耀华丽路，长3公里，这是拉玛五世皇朱拉隆功在做太子时为中国城御赐的街名，意思就是太子街。生活在唐人街区里大多是华人后裔，今天在唐人街还能够看到像西鼻烟、净脸等这些华人社会较为传统的生活痕迹。由于几百年的历史变迁，这些华人经过几代人的繁衍，早已经取得了泰国国籍，因此在当地也称他们为泰籍华人。泰籍华人的祖上大多来自于中国的广东、潮汕地区。陈少阳今年78岁，唐人街半个世纪的变迁全部都装在他的脑海里。他首先为我们讲述了历史上一个著名的故事。1908年十月份呢、啊，也是清朝的光绪34年，孙中山当年的43岁而已。对对对，他就到泰国来推动这革命、哦，因为泰国的华侨啊，都拥护孙中山先生嘛、哦，对着革命，因为这个主要是来筹款，筹款筹款，就是特别来筹款。这写的很清楚，你看，离新加坡，赴马来西亚，马来西亚，暹罗，暹罗，暹罗就是泰国嘛。原来在100年前，革命先驱孙中山先生就来到泰国的中国城，并在当地向华人发表演说，为辛亥革命筹集资金。今天在唐人街区中还有一条很小的商业街，街道的名字就叫演说街。你看这里啊，这里一天24小时都做生意啊，都热热闹闹啊、哦、现在星期六了比较还早一点、哦、等那个11点12点了会更热闹啊。哦、你看这里啊、哦、这里包括这里啊，是一家大戏院、哦、大戏院，大戏院、哦、大戏院就是孙中山先生就在这里演说，在这个戏院里面、哦、这戏院这种大的戏院啊、哦、后来火烧掉了就重建起来，以前这个马戏团啊都来这里做马戏的、啊，这里就很热闹，这个中心点啊，我这个泰昌丽有限公司就是我的、啊、我在这里住了65年，以前嘛在这里就是演说街，所以我的名片都是演说街。那个那天你演说以后晚上住了中药店，那改天2-3天就回去了，所以虽然只有2天时间，但是永远都记在脑里，都把这段路变成演说街。现在上年级的人说演说街他就知道，年轻的人说演说街他不知道哪里。今天中国城里的商业依旧很发达，孙中山先生100年前在这里演说的目的就是为了获得华侨的支持。在演说街我们又有一个新的发现，
200年前，那条称为三片街的古老街道现在还存在，是一条与演说街相交的小胡同。华人最先到曼谷来的就从这条街来，这条街来，这条街都很长的，1公里吧，三平就表示三个华人，三个华人的意思。所以这条街你看每个招每个店铺的招牌都有中文名嘛，所以这条街最古老，这条街算起来差不多要到超过200年了，超过200年，是。因为曼谷建都的到今年是227年，这条街就跟这个建都曼谷一样。陈先生介绍说，不要小瞧这样的小街，这里边也可以掩藏着大生意。一个10几平方米的小店铺，现在都价值5000万泰铢，相当于1000万人民币。许多成功的泰籍华人，经过几代人的资本积累，从唐人街的小街道走出去，进入现代工业和商业的经营中。50多年前，黄汉卿在唐人街上这家小店铺里开始经营汽车配件生意。这个地方是我最早开始加工的地方。你现在这个位置离那个耀华丽路远吗？不远，差不多100米。那你最早去给人帮忙当那个伙计那个店员吗？不远，也不远，也差不多300米以上范围内是。但是现在他已经公司已经没有了就是你开那个店50年前就在这儿。是，我现在还在这儿是我出来当老板就在这里。黄汉卿是一个比较机灵的人，在事业的成长期，他首先想到的就是走出唐人街。这是黄汉卿在曼谷郊区建设的一家汽车配件厂，专门生产汽车刹车线，现在由二儿子黄先才管理。黄汉卿同许多成功者一样，在创业初期都经历过坎坷的道路。他12岁当学徒，16岁学懂全部汽车原理。各种都学习，脚踏车也学习，什么也又开始都学习到15、16岁的时候，那时候是整个公司的事情我都能安排，能办得到。所以那个时候差不多9年不到4年，我就说我要辞职。他是问我别人的薪水给你高你要走还是怎么，我说我不是，我一个人只有一个老板，我出去我要去发展嘛，我一定要发展。因为那个经理给我的鼓励就是他看不起我4年，我9年就出来当老板。在这间20多平米的办公室，黄汉卿用自己的第一桶金20000泰铢开始了艰苦创业。20年后，作为一名对泰国社会有贡献的成功人士，黄汉卿受到了泰国王室的接见。当年创业的20000泰铢相当于今天的4000元人民币。几十年后，黄汉卿家族企业的生产范围由汽车扩展到电子领域。现在拥有更多现代化经营理念的大儿子黄先龙管理着这家现代化生产企业。黄汉卿老人在20年前就看准了今天的局面，20年前他就安排大儿子黄先龙留学日本学习企业管理。没有读过很多中文的黄汉卿，经历50多年的自我努力，现在也能自如地用毛笔书写中文。在书写他与家人的姓名时，黄先生的家人为我们解释了泰籍华人在使用姓名时的一些方式，这些方式都让我们感觉到很有创意。那我们姓哈是叫翁展之人，那翻译成中文就是黄的意思，所以您从这个姓就可以知道说这一定是华人。我们了解到
在泰国，所有的公民使用的姓名都是用泰文写成和用泰语发音的名字。正大集团的谢国明先生，他的泰文名叫做塔宁杰拉万伦，然后他的这个姓里边杰就是有一个，因为他是潮汕人，然后潮汕人的这个谢他发音是杰，所以他就已经很好了，把这个既能够融入泰国社会，一般泰国人都读得出他的姓氏，二呢就是又能够保存自己华人的这个姓，可以让他一代一代的传下去，所以这个就使得他们更加容易的就可以融入到泰国的主流社会。在泰国生活就是这样，不仅仅是华人，还有许多印度人以及欧美国家的人，由于大家都能够很好地接受泰国社会的文化和习俗，就使得在同一片天空下，人们在事业上、婚姻上都能够相互融通。而泰国政府在管理上也引导所有生活在泰国的人要爱泰国、爱国王，让人们都自觉自愿地为国家或其他人做一些奉献。在唐人街上有一个华人博物馆，吴伟石先生为我们介绍了早期华人来到泰国时，一下船吃住行和找工作等一系列困难就会迎面而来，甚至有人因为饥饿伤病倒闭街头。这些问题促成了100年前就有华人团体结合了佛教的理念，广施财力来服务大众。1905年，天华医院在唐人街成立，华人用自己独特的想法将医院同观音善堂合在一起，成立一家免费为患者治病的公益医院。由于医院的公益性质，100年前就得到泰国王室的支持和资助，直到今天，医院一直坚持免费为患者一次提供6天的汤药，而医院的经费来源主要是依靠社会各界用慈善互助帮困的理念自愿捐助。同样设在唐人街的华人报德善堂有一处特别机构救助报警站，这是一个经过泰国政府批准的特别电台。100年前，报德堂的业务是通过为无家可归的穷人收尸首和捐助棺材来为政府分忧。今天他的业务范围不仅仅有捐助大米，而是扩大为全社会的救灾救助工作。开创到现在99年，我们所做的事情帮助这些贫苦的人，是吧？我们不分国界，不分宗教，我们都是替人家服务，也从来没有收人家的服务费。到2009年，善堂成立99年了。现在报德善堂在泰国有救护车50多辆，从最初的收尸和尸棺这些小范围的帮助，发展到今天，已经可以把救助的业务扩大到救死扶伤、抢险救灾等重大事件上，并且所有的这些救助行动都是在得到泰国政府的支持和认可下开展的。在唐人街里，正是由于像天华医院、报德善堂等机构不分民族和信仰，具有着完全的慈善和公益性质，使得他们在泰国受到了各界人士的尊重和政府机构的认可。在泰国曼谷，唐人街区被看作是一条商业巨龙，这条龙的龙头是耀华丽路起点的崇圣坊，也就是中华门，龙身是压着几百家金灿灿黄金店的耀华丽路，
而龙尾则是小商品密集的三聘街。每年春节来临时，耀华利路就成为一条红色之路，到处都挂着红灯笼，家家户户贴着红春联，泰国王室成员也会亲临唐人街，与生活在这里的泰籍华人一起感受浓郁的中国传统节日气氛。200年的历程中，华人在自我发展的同时又不断回报社会，从而为泰国社会的进步和发展做出了相应的贡献。泰籍华人就是这样在获得了社会广泛尊重的同时，也使得自身真正融入了泰国社会。